夏季大家总喜欢穿着清凉款式的衣服，于是短裤成了当下最流行的裤子。不妨跟随时尚潮流，脱下俗气的阔腿裤，换成这条肥宅裤吧。穿条肥宅裤在身上遮肉又显高，关键是还有清凉感。休闲版型的牛仔肥宅裤，无论是搭配同样休闲风的 T 恤卫衣，还是搭配偏知性的衬衫，都非常合适。牛仔肥宅裤及布料偏硬了，因此从外形上看会偏宽松，在穿搭上更适合修身版型的上衣。选择修身的 T 恤与之搭配效果更好，选择布料有垂感的宽松 T 恤，以短款为主，将衣角塞到裤子里面，露出高腰线。工装肥宅裤的布料大多偏柔软，大家可以选择棉麻材质的布料，穿起来会更舒适。选择穿件白色的 T 恤搭配卡其色工装肥宅裤，打造轻松随意的极简风。今年流行的是这条肥宅裤，它穿起来遮肉又显高，时髦精们都爱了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